今天安排一盘虾头，虾大，头也大。剥了完整的一个，好吃，真好吃。嗯，这个也是完整的一个。这是我吃的不好，下次改进。拜拜。牡丹虾，you
好香，再见，小灰小扎手也是一把手。山脑，最爱的红馍。太鲜了，鲜啊，不是腥。三文鱼。